应该都是全日本票选里面第一名的，这个叫做冰淇淋。但是这个冰淇淋呢很特别，你仔细看哦，它下面这个冰淇淋它是那个我们一般牛奶糖那样的一个口味，所以会有一点微甜，可是它上面蓝蓝一点一点一点的，非常厉害。它就是它旁边那个厄克霍士海的那个海盐撒在上面，所以会像蓝色小星星一样，所以你在吃的时候有点甜的时候，突然间会有一点海盐的口感出来，就可以综合了一下。所以这个目前是全日本等于是票选第一名的王走溜冰冰淇淋在这边。王走溜冰冰淇淋就是这个。那我这边要介绍的是京都一间很有名的抹茶专卖店，它叫中村藤吉。啊，有去过吗？他那间店很厉害。有去过吗？环过四周。你们有飞京都线吗？我们飞大阪。大阪，大阪就可以顺便去走一走。对，哦，然后这一间店很厉害的是它的巧克力，它的巧克力也是那种抹茶限定的。然后我这边要介绍是他们的冰淇淋，那他们必点的话是抹茶圣代，但是我这张图片不是啦。对，那大家还是可以看一下。那他的那个，你只要点出你曾经去过京都这样子，因为这是我自己拍的，自己拍的。哎，我白了，我也问一下，有没有客人约你们去吃冰淇淋？没有。会不会说，哎，干脆你们会停留个一天两天这样吗？不会。哎，那不停吗？不停。那你怎么去这个店？很近吗？自己去玩啊。自己去玩的。对，来 ，Lily 要推荐。我要介绍的是静冈那边的芥末冰，好有芥末，哎，这个比较有趣。可是这个图片是，它是把芥末跟香草冰淇淋打在一起的，还有另外一种样子的是，冰淇淋上面直接加一坨芥末，怎么吃啊？什么感觉？因为它那边本来就是盛产芥末，所以它芥末现磨的话是很新鲜的，不会像你一般在超市买那种是比较辛辣那种。它那个加在冰淇淋里面是很温顺的口感。那是咸的吗？算是咸的。算是就是，那冰淇淋是甜的，对，冰淇淋本身是甜的，有点像你刚刚王走的概念，对，可是它味道芥末不会很抢焦，是可以因为新鲜的芥末的话，它是没有那么呛的。我们买那个是人工的，它加了很多的化学的，才会突然间让你觉得很呛的感觉。可是你是自己去玩还是有房间？By myself， 自己去玩。International。他迎合我们英文老师真的是。By myself。哦，你一个人去？跟朋友。对，可能就有一些短暂的卸妆。他们衣服多，你们这种轻挑的客人。我怎么轻挑？自己玩。OK， 静冈呢？芥末冰淇淋，这第一次听呢。哦，比较少碰到。好，敏意对不对？我今天要介绍的是我去冲绳吃到一款，那它在国际通就是冲绳最有名的那条大街上就吃得到，就是雪岩冰。对，对，那它其实因为日本的牛奶冰淇淋口感都很浓郁，大家都知道，它其实。它你不加任何东西，它就是普通的牛奶冰淇淋，已经够浓郁。但是因为为了消暑，它旁边，它是在一家专门贩卖盐的地方，叫盐屋贩售的。它旁边摆了各种各式各样不同口味的盐巴，让你自己随性的撒。那像口味有包括芥末也有。随性的撒。对。你要撒多少？随便你。然后有很多颜色。对。但你不要越吃越渴。对，你吃盐这样随便撒。因为其实以盐入冰，它的口感很奇妙，反而更可以带出那个。对，我想要吃第二杯、第三杯。对，而且其实我们就很贪心，因为你知道观光客的那种尝试的心态，你就会啊，这边这一脚一口冰一口盐，太多了，我肾脏好痛啊，肾脏病的状况。我觉得那个冰到最后就完全就是各种盐巴，什么酸甜苦辣都在里面，对，那口味也很奇妙。哦，这也是蛮特别的，对，特别。介绍的是早去晚回。住四个晚上道顿崛，那像这一间的话是1:10的 style， 它现在在道顿崛里面，它也是有做特价，一个晚上大概不到3000块钱。那你配合的机票的话呢，我们有联航早去晚回，好，那这样配起来的话呢，大概在11000含税
就可以自由行5天4夜住到五天四夜，对，住到顿觉，一万一，然后另外呢，对，然后另外我又得到一个讯息，大概看早去晚回配出来的话，个人票大概不到10000块钱，真的假的？不到10000块啊，非大阪早去晚回，不然问心怡是这样吗？是，现在我们都推出特惠的机票，希望大家都来坐。你还蛮适合的。不错，教授讲一下，早去晚回，对，一天两班，非常便宜，早去晚回都看得到你这样子，这样都看得到。希望可以都为大家服务了。对对对，第一个他有心理托运，因为你去日本一定是大包小包电器什么说采购，对，所以你的公斤数非常重要。第二个来讲的话，如果行李有问题或是被损坏，你也需要人负责。对，然后最重要是还可以累积里程，所以其实这样算起来，其实这个很划算，搭配这样道顿崛5天4夜的话，大概14800含税就可以搞定。哦，5天4夜就可以搞定了，很便宜。而且他们家有个特色啦，就是有大部分人会觉得说，哎，是不是廉价航空太多了？一定是最便宜？不一定。而且他们家那个所谓的特价呢，其实它就是 last minute 嘛，对不对？把最后呢还没有卖掉的位置通通拿出来，所以能卖多少就卖多少，所以你那时候可以抢到非常低的价钱。现在应该是抢早鸟了，所以要赶快，如果看到节目的话，赶快去抢8月份。8月份哦。对对对，两种方式都可以抢。对对对对对。然后另外跟大家介绍一下，如果我规划整个行程的话，就是说，大家说，日本很贵啊，那如果说我们加上，因为我买关西3日券的话，就可以去神户吃一个神户牛的铁板烧。好，那最便宜的话大概3000多日币。然后呢，有一天可以去京都走一走，对。然后另外一天的话，你可以安排在大阪逛，或者上现在最红的是阿贝爷。哎，你为什么照片都有一种空虚感？就是有观光景点的感觉，没有人味，怎么可以照得出那种空虚的？就是为了表现出这个高度。下次我会好好教一下，教一下。对对对，有些人喜欢这种跟自己对话的旅程，这种感觉啦。对 ，By myself。哎，来，我们台湾朋友除了喜欢去日本，还喜欢去哪里？韩国。没错，没错。来，我们看韩国的超商必买是什么？哎呦，这么多！我去超商必买的是什么？就是这一系列的果汁，赖果汁。各式各样，而且它每一包的口味都不一样哦。像是我这个绿色就是绿葡萄，然后这个是桃子汁，然后还有 blue lemon， 然后芒果，还有这个紫色的蓝莓，这全部都有。那基本上你去超商，你可以在当地这样现场喝，因为它在现场你除了可以买到一包之外，它会附一个这个杯子给你，你可以另外买一个杯子，里面有装冰块，然后现场把果汁倒进去就可以这样拎着走，或者是你可以把它买回来，把它当成这样伴手礼。然后呢，它还有咖啡系列，咖啡系列它可以泡成热的，它会附这个纸杯。拿手拿套给你，然后因为呢，这是我大概4月买的，他们现在6月去，6、7月去，现在是改版的，所以是白色底的，都很可爱，很适合拿回来当伴手礼。开一包就好了。它其实很特别，它就这样子把它打开了。真的是会计较的。它是真的。然后这样把它倒出来，然后它真的就是芒果的颜色，就是芒果果汁。可是它就是包装很吸引。对，包装很适合拿回来当伴手礼，然后你现场也可以喝。对。我去年暑假跟这交叉什么意思？为什么交叉？还是这有怎样吗？没事没事，没有一样啊，真的有会的。哇，好甜哦！哎，比 Sam 老师刚刚好。老师，我跟你讲，不说假话。老师，我跟你讲，它这个什么叫甜，你知道吗？它这个是你要在超商，它有杯子要加冰块，是要泡的，对，要加在冰块，可以喝，你可以喝很久这样子，对。好喝哎哦 ，line 的就好喝。哎，来喽，刚刚是饮料对不对？接下来我们看一下韩国要吃的人气冰品。韩国最流行的第一名，这个就是黄豆粉雪花冰啊，这个只要看那个韩剧啊，那个皮诺丘的人大家都知道，而这个呢长得就是这个样子。其实呢，它就像我们台湾的雪花冰一样，里面藏了红豆，或者是它会把红豆放在上面，可事实上上面有这个黄豆粉，它在削一些些的这个杏仁片上面，所以现在是最夯的。不但是在韩国卖，听说连台湾现在都有在卖，就是因为韩剧的关系，第一名的一个这个冰品。那第二名的这一个冰品呢，这个呢是国际连锁的一个品牌，本来只是韩国自己的品牌，现在哇连纽约都有，到处都有，台
台湾也有，而且他强调的是呢，哎，这个不是你一个人吃，而且这个一定要两个人以上才可以吃，因为它蛮大一碗的，分享的概念，对，分享的一个概念。那最后的这一个呢，这个就跟刚才讲的那个韩剧是有关系，只要是韩剧，对，现在都量大，而且他都会做很多不同的造型给你看，你知道吗？可是真正好吃的，我告诉你，一定要到大学旁，你知道吗？只要是大学旁边的东西，一定是什么物廉价美，而且是真材实料。你就看到它整个是一盆，跟我们台湾的那个大盆大碗公的一样，这么大一盆，它就直接放在前面这样子给你吃。所以这个是目前我们如果到韩国旅游的话，非常推荐夏天的话一定要去吃这三种不一样的一个冰品哦。哎呦，Ellie 也要推荐，对不对？对，今天要推荐的是韩国的玫瑰冰。哇，然后之前在那个明洞附近的话，很流行那个蜂巢冰，但是现在吃蜂巢冰已经不流行了，现在流行这个玫瑰冰，在明洞的附近。然后它的话，它颜色有分口味，绿色的话就是绿茶，然后白色的话是乳酸，粉红色的话是草莓，咖啡色是巧克力。然后它这个特别的方式，它是现点的话，那个冰淇淋师傅会现做玫瑰给你，你可以自己配色，然后2到4种颜色。然后它就是蛮多女生都喜欢，可以配出白色啊、粉红色、绿色，然后是现做一个很浪漫的玫瑰花送给你，这样。你是自己去玩还是？我是白买三。像空姐也很喜欢去韩国这样。对，因为韩国算是可能要花的天数比较少，但是又女生美妆啊什么就可以逛街可以满足的地方。如果坐你们飞机的话，不能跟你们攀谈吗？可以攀谈，但禁止远航杨丞琳这五个字。哦，我也不要这样。为什么？那聊一些543的 OK 吗？有一些故事，哎，小妞，哎。就是人家要庄重，轻挑客人又上身了。哎，他有很多那种手镯故意放很出来，有没有？你们走经过他顶你一下，你没有碰过这种吗？装傻，好。没有，没有，没有这种客人，没有，没有。聊兵嘛，对，聊兵的。韩国最近你有没有发现他们的冰品都走浮夸路线？像是最近呢，去韩国必吃的就是这一个哈密瓜冰。没错，你看哦，它的底呢是真的哈密瓜，对，它上面就是整个哈密瓜罩上去的哦。然后破开来里面是什么呢？破开来里面这里面呢白白的是优格冰，然后里面还有 cheese 蛋糕，然后还有另一款呢里面是加红豆跟年糕里面这样子挖出来的，就是跟人脸一样大，就是一半颗的哈密瓜，它把它挖一半。就是超大，在韩国的哪里？到处都有。刚刚你那个。刚刚我讲的那一家连锁店里面就是还有出现在最新这一款，就是大家去韩国必吃，看起来就很想点。对，然后除了这个之外，你们就发现韩国走浮夸路线，他们也很爱缤纷路线哦，像是最近韩国很流行的这个彩虹冰。这个呢，其实韩国很流行彩虹冰，但我发现其实在台湾高雄也有一间在做跟韩国一模一样的彩虹冰，它喝起来的口感超特别，因为你吸管插下去，它每一层的味道都不一样。老师可以喝喝看，然后吸管要超长的，这样把它插进去，这好酷哦。对，然后你喝的时候先从最下层蓝色开始喝，每一层的味道都不一样。天哥也要啊？对，可以。哇，我们两个人用一瓶喝一瓶就好了。哎，真的吗？哇，浪漫飙！已经要去意大利了，说，哇，你看那个吸管都有不同颜色，所以要这样先吸。这小孩先从最下层的开始吸，哎，拿回去可以飞翔。这是韩国来的吗？对，韩国一模一样的东西，但在台湾做，而且是非常道地的。小心不能喝太快哦，喝太快你就会。已经两种味道了，然后在这里第三种就不一样的味道。哎，真的。对，第三种橘子，最后一种。哇，一次可以喝到4种口味。对，而且它那个每一层的口味其实都不一样，像是蓝色是洋甘菊加上柠檬，所以你本来一层的那個口味就不一样的复合式口感，而且这是也是韩剧里面出现的。对，联航，联航大概5去5回，那4个晚上如果住东大门的话，东大门大概是新的大概3到4星酒店的话，的价钱大概在13000以内，含税就会搞定了。但如果要住明洞的话，明洞会比较稍微贵一点，明洞大概要15000含税以内。哦，现在那么贵啊？对，因为明洞本来就是很贵，明洞是很热闹的，所以大家都要去那边，所以它对它的价格一定会把它拉高。我讲的就是一定是 downtown 的饭店，也是4星左右的报价，大概这样子。你讲话好像支支吾吾，是真的没有便宜的。八月，
他不能乱讲，因为他的电话会被打爆，因为他上次就乱讲几个行程便宜，爆满了。是乱讲了，就是量比较不够。对不对？我们这一播出，对对对，你就要说到做到。对对，没有错。对，他们都打上去啊，这个来宾言论与本台无关。超商人是泰国的，来，超商必买有什么？香蜜啊，八月期间曼谷五天四夜玩爽爽，不到一万元。曼谷如果说像住一个地铁附近的精品饭店，三星的五天四夜的报价的话，如果搭乘是威航，或者是威航是早嘛，如果回程如果配虎航变早晚，大概的价钱哈，大概在对五天四夜啊，五天四夜，五天四。